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收看象棋节目，我是金松。今天呢，由我来为大家讲解象棋的残局。残局呢，首先我先为大家讲解一个江湖残棋。江湖残棋，大家看棋盘，这盘棋呢是在江湖残棋当中啊，是一个小局。一般呢是在那个赢到钱以后呢，他这个江湖棋手啊，再随意的摆一个小局，因为这个棋啊非常简单，黑方啊只有呢车炮双卒啊，而红方呢有双车双炮，轮到红方走，红方还可以炮打车带将，这个棋应该来说是眼瞅之呢是红方啊非常优势的一个局面。这盘棋呢是我在一个江湖棋摊当中看到的啊。当时呢有一个中年人，他呢就是已经输了2盘了啊，在一个大型的江湖残棋里边输2盘了。随后呢摊主啊就把这个棋摆上，说这个摊主就说我今天呢还行，那开张了，生意不错。所以说呢，摆上这个小局啊，就再退还给大家一点。说你们谁要是看出来了啊，那你们就赢完钱就走啊。当然了，这些话都是给刚才一个输钱那个大哥说的。但他刚输完钱呢，他也不敢轻易的上场，他就在旁边看。这时候这个托托就上来走棋。托是怎么走的呢？托走的是退炮一将，落4再将，黑炮还将，红车电车，这样呢黑车一将，这样这是个托的走法啊，这样将死。随后这个摊主啊就说你这个棋啊下的不对，你这个应该打车将啊，打车将，我如果没有这个车，我怎么将死你啊？这时候啊，刚才输钱那个中年人呢也看出来了啊，如果打成车一将以后呢，还带红方走棋，那么呢黑方只有炮双卒，红方只要走出车9平6啊，解开这个杀招，那么呢显然应该是红方双车双炮占大优啊。这时候呢，这个中年人呢就上场了，他先走的是炮3平7，就摊主说：“哎呀，这棋输给你了，你这步棋走的对。”落4，这样呢，他再车9平6。但这时候呢，摊主皱眉了，说：“你这步棋啊走错了。”这时候摊主走的是炮5平4，带炮，红车吃炮啊，这样呢，黑方再卒5平4一将啊，这样呢就是这个棋啊又被摊主赢去了。但是这时候呢，旁边啊那个应该说和摊主是一伙的啊，就告诉他了，说你这棋走的不对呀，你应该先走车2平4啊，你走车2平4，等他吃了你以后，你再走这个车9平6啊，这样你不就赢了吗？对吧？你把他这样切出来。但这个中间一听有道理啊，他就又下了一盘啊，接着走一将打车以后落4，他走车9平6啊，这样黑方一带炮的时候呢，他走车2平4啊，他因为黑方一吃车，他再一吃炮啊，这样呢，你再吃冲卒，我再吃啊，这样剩双炮对你光将，我肯定赢了。他还有一些沾沾自喜。结果呢，在他吃4的时候啊，人家下的是将5进1，你再将我再下将，你不能长将啊，对吧？象棋当中第一条不能长将，没办法，只有吃炮啊，这样呢，黑方卒5进1又赢了啊。
所以说这个你看一看呐，这个无论如何呀，自己有双车双炮也斗不过黑方的双卒，所以说呢他就摇头走了。实际上他再下去了他还得输。这个棋呢我给大家讲一讲。头一步炮打挨将啊，这步棋是对的，打车是对的啊。下到这里这步棋的时候，比如说你先吃车，红方先车吃4，先吃4比刚才要好一些，黑方只有舔，现在不能上将，上将这里将死，黑方只有吃车，你再走车9平6的话呢，这样呢一样是输棋啊，一样是输棋。怎么输呢？黑方有个卒5平4，再卒4平5啊，这么将，你只有电车，再卒5进1。大家看这里将呢正好控制住4路，这个卒控制6路，中卒一冲，你也不能舔，因为有炮啊，这还是杀。所以说呀，这里啊，他的机关是相当多的啊。实际上应该走什么呢？应该走的是退车啊，退车吃兵，这样退车比较好一点。大家看啊，这里啊，这里呢，黑方啊、红方啊仍然是落了一个顿挫啊。这里将军打车落4以后呢，红方应该走这炮再将，那这个炮在这里没有用处，等他挑4，他再炮退炮，等黑方落4的时候呢，红方再走退车，这样呢啊，退炮的时候先吃4，舔掉以后再退车。把这个黑将啊调到外边啊，这样你呢再一将，红方可以变炮啊。大家看啊，你再一拱，我就吃掉。这样呢，你一进将，我一高车，一打车啊，这样红方退炮。这样就形成了一个什么呢？炮卒对双炮的正和局面啊，这样呢，双方下成和棋，这个是这个残棋的正解。就是这个残棋呢，就是双方下的最好呢是一盘和棋。但是啊，你要是能下到这么好呢，那你必须要有专业的水平才行。今天这个江湖残棋啊，我给大家介绍到这里。下一盘呢，我再给大家摆了一个牌局啊，牌局，给大家介绍一下牌局。牌局和江湖残局的区别在哪呢？牌局，江湖残局呢是靠要骗人的啊，他呢要设一些陷阱，而牌局呢不是这样啊，牌局呢是这些棋手啊为了这个摆出一些构思啊，把自己的一些构思摆出来，而呢，所以说他呢这里呢没有一些骗人的手段啊，没有骗人的手段啊，而且有的牌局啊相当的有意思啊，相当有意思。大家看这个牌局，这个牌局啊是一个，我是在一个网站上，象棋网站上看到的一个牌局。这个牌局有意思在哪呢？现在红方啊是马3个兵，黑方呢是车炮4个卒，就说红方怎么赢啊，怎么能够获胜，这个问题是非常曲折的啊。我给大家摆啊，红方接走兵9进1，拱边兵，这样呢黑方飞象，红方再拱，黑方落象横，红方啊就是一直在下这个兵啊，下到这里，下到这里的时候呢，红方走一步下将，黑方落象，
红方再走一步上将，该黑方走棋啊，黑方飞象。这里呢，红方走的是这里红方是轮到黑方走棋，黑方落象，红方呢也落象啊。红方兵运到这里的为什么呢？他就是为了这步棋落象。如果红方兵不在这里，那么他落象呢，对红方没有威胁，对黑方没有威胁，因为他现在落象呢，红方有一个这个兵7平6叫将的手段，这样呢，黑方不能打象，黑方如果打象呢，红方兵6平5将死啊，这里，所以说红方这个兵通过这个兵运到这里的意图就是抢这步落象，这里呢，黑方还要飞象，为了解杀，解这个杀啊，这样呢，红方把象飞到这儿，这时呢，黑方再落象，这时呢，红兵开兵，大家看啊。红方这个兵的轨迹特别有趣，黑方没有走棋，继续飞象，让红方再开兵，黑方落象，下飞，红方把这个兵运到这里以后呢，停到这里，再飞象，退马，再退马。走到这里呢，红方落象啊。这时呢，黑方只有打象了啊。如果黑方现在不打象，如果黑方落象的话呢，被红方走马7退5啊，那么形势就跟实战上完全一样了。黑方一打象，红方再落，黑方再飞，红方退马，黑方再落，红方马5进3。这样呢，红方就通过这个运子手段呢，把马运到这里。这时呢，黑方可以走卒4平5，红方走马3进4登车，黑方再出将。下到这里呢，实战呢，这个红方走的是兵2平3啊，兵2平3。这时呢，黑方进将，红方在兵3平4。这样就把黑将控住了，下一步在兵2平3、兵3平4绝杀。走到这里在论坛上面就有一个棋手棋迷就提出来了，黑方这里红方这里应该走兵2平1吃象，为什么呢？如果红方兵2平3的话呢，黑方有知识，黑方有知识，那么将来等你走兵6平5的时候呢，黑方再知识。这样呢，你拱将我再进将，你拱4我就填你兵这样形成了一个单士单象对双兵的合棋。当时有人提出来这个问题就是说不能走这个形式，红方不好走兵2平3，应该先走兵2平1。实际上呢，他理解错了，红方先走兵2平3是好棋，如果黑方走4 6进5的时候，这时呢，红方不走兵6平5，走什么呢？走兵3进1，一将。你只有下将，我再兵3进1；你上将，我兵2平3这样正好形成了一个3兵的巧胜的局面。这个残棋它的巧妙构思之处在哪呢？就在于一开始这个兵必须要先平到6路上平到这里，利用马形成了一个威胁，这样才能把这个象圆回来，因为刚开始象是这样嘛，才能把这个象圆回来飞到这里。当把象飞到这里以后呢，再把这个兵曲折的运到这里，然后呢，这样呢，在这里呢控制黑将，再运马通过运马登车，形成了一个3兵巧胜炮4卒的一个残棋这个残棋的名字就叫曲线救国，它这个构思相当巧妙。好，这个残棋我就为大家介绍这里。下面呢，我再为大家讲解实战的残棋一个实用残棋。今天为大家讲什么实用残棋呢？
讲一个炮四胜双四啊，这个残棋我还没有讲。炮四胜双四，炮四胜双四啊，它应该是一个非常基本的残棋啊，非常基本。因为你这个残棋必须要会，如果你不会炮四胜双四，那你车炮四对车双四的时候，你也不知道怎么赢，就是这样棋啊。因为你对车你不敢对呀，你对车你不知道你炮四能不能赢双四，必须你对这个炮四胜双四有了解以后呢，你这个车炮四对车双四的局面的时候，你才敢对车。甚至呢，你比如说你是马炮啊，对对方的炮双四的时候呢，你马才敢于换炮啊。就是说这个基本残棋啊，必须要掌握。这个棋怎么赢呢？大家看啊，这个棋，红方啊先走出将，先控制这个六路线啊。比方说你走4、5进4，那么我呢再走炮3平4，吊住你。你现在如果你走落4，那我就等一步啊，炮4退1等一步。大家看啊，我等一步。下残棋的时候一定要注意等招。现在啊，红方这个帅和炮和4的位置相当好，炮和4吊住了黑方的4，这个帅呢控住将门，所以说呢，现在要等一步，等黑方走。黑方现在这个4不能动，这个4动不了，只能动将，将呢出这边出不来，只好出这里啊。这时候呢，你再进将。这样呢，就形成了一个困壁的局面啊。有的棋手啊，愿意把这个将送到上面啊，这个棋不好啊，还是在下边好赢。大家看这样，现在该黑方走棋，该红方走也没有关系，红方可以走一步闲走啊，红方有闲可走。该黑方走啊，对黑方致命的。黑方如果进将，那么红方白打4啊，大家看白打4。黑方如果上将，落4是蒙攻啊。黑方如果支4，那么这个4也是白打。白吃4，因为说这个双4啊，在攻中啊受到很多的限制，所以说呢，红方啊在这里啊非常好赢。比如说刚才在这里啊，这里的时候，比如说大家说，如果黑方落这个4怎么办啊？这样呢，红方啊也可以走啊，先等一步，炮4进1，先等一步啊，炮4进1先等一步。这时呢，红方只好出将，他在炮4平5，大家看炮4平5，再等一步。这里呢，如果你挑4，我就退炮；如果你落4呢，我再上将；如果你挑4，我再打4。再落4啊，我再进将，再出我再出啊，这样呢，你一出将呢，我在这里走炮6平5啊，你上将我进将啊，你再下将的时候呢，我再一将啊，这样呢就形成了一个刚才那个胜局啊，胜局。现在呢，红方可以下将、出将、落4，再支4，再上将。再出将啊，等你出将的时候呢，我再走炮4平6吊住啊，你进将我下将，你再出将，这样呢就形成刚才的局面，再进将。这样呢，如果你上将蒙攻啊，你进将呢白打4。今天呢这个炮4胜双4啊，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